地理囡仔先，前2天肉粽节，路边拢会闻到粽的香味。都市人把粽用大人的粽叶，为要甲青的粽叶无同，越来越漂亮了。超工就用虾的色水，讲粽虾。我要是较介意装卡时代，为要绑粽，大人拢会险仔囡仔去得拿挽较大皮的粽叶转来绑粽。青粽叶的粽，三要色所冲出来的气味。毋是凊彩街市路边拢有地片的。我大汉信基督了后，对有的民间节气较无去注意。毋过，阮以啊北的粽，无论我信什么教，拢袂当放袂记。阮姨啊，这前2天就敲电话讲过节要赶粽来台北，叫我免去市啊买人做便的。佮讲有一个我国校啊的同学有去厝呢，要找我，讲是姓林，名伊袂记得了。我本底想要问阿姨，迄个人生做啥款？安尼嘛加问的。自国校到呾，民谣生场。定着变真济。尾啊，阿姨讲伊想到啊，迄个人有讲，甲恁后生讲迄个地理囡仔先，安尼伊就知啊。囡仔时代，我一直分袂清看风水。甲看地理有啥无同？大人甲我解说讲，看阳体是地理，看阴体是风水。我也是毋知啥物阳体、阴体，敢若知影通常会晓看地理的，拢原来会晓看风水。到国民校1年级时，我熟识阿良，才有进一步的了解。阿良甲我同班，头起先我甲伊无啥熟识。有一摆放学时，经过教导因门喙，伊雄雄为一张山仔顶跳落来，我笑一下，叫我斗捡山仔。教导因兜种几张果子树，老师常常交代阮袂使去偷挽。阿良哪会遐好胆？我问伊，伊干那笑笑讲：“我唔惊，我有撇步。”上课时，我伫班里汉草无算介悬，坐第3排，伊坐上后壁排。我看伊的桌啊排无直。要甲伊超好坐，伊讲袂使，若无排安尼，会破坏地理，伊做代志会袂顺。因老爸就是做地理先的，兼看风水，有咧教伊看地理。阿良叫我嘛甲主桌啊超较我桌边咧，讲安尼我册会较熬读。伊是我1年级时伫学校上接做伙的人。有一摆，
老师咧教阮讲，有10只鸟啊，歇伫树仔顶，有人用枪弹死一只，安尼剩几只？大家拢讲，剩的鸟啊，着惊惊，飞到无半只。刚才我讲，剩涂骹一只。阿良却甲老师讲，应该是剩9只才对，这是算数的问题，无应该甲鸟啊听到枪声了后的反应考虑在内。若有一寡戆面鸟啊，唔惊枪的，要安怎？佮讲，凡世嘛有迄草耳人鸟，听无枪声，唔知人惊。老师讲的想济，就下课啊。我感觉阿良讲的嘛有淡薄仔理，应该伊讲的较单纯，是老师家己想济。简单的算数尔，无我遐复杂。迄时，一个清查进入班的人，带另外一个人行入教室。阿良讲，迄个是因老爸。等伊向前去叫阿爸，我才知是后壁迄个。穿西装迄个是阮校长。校长甲老师讲，林山良同学因为厝内有要紧的代志，家长要来带转去。翻转工，我透早伫校门处就看到阿良，伊是专工等我的，摕一个红菇粿互我食，讲是昨昏甲因阿爸出去看风水，人送的。因阿爸若去看风水，拢会带伊去。一来是牵落间需要伊斗骹手，二来嘛是要互伊见识的意思。伊讲做风水地理先袂歹，真有社会地位。连阮校长办公室桌啊，要用倒一项，门要开往啥方向，拢爱互因阿爸看过，才敢决定。因阿爸讲，看风水是泄露天机，毋知俗语讲。苍山灵一世行，行就是善。看风水的人，一世人伫山内四过窜来窜去，泄露天机，一定善归世人。该伊的名号做山良，就是山